你在逃避什么呢，阿克少？是命运，还是恐惧？阿兹尔，你觉得你生来就是为了统治我，但我生来就是为了自由。内瑟斯，你曾经眼看着你的同类残杀我的族人，不可能再有了。你是巴凯对吧？是什么意思？雷克顿，你的暴行今天就到头了。希维尔，不要让你的血统决定你的为人。塔利亚，你将大地织成锦绣，这份天赋你要珍惜。死去的人还有巴凯，都是你为了追求荣耀所犯下的罪行，泽拉斯。有些人会将你当成神灵膜拜，但在我眼里，你不过就是一头野兽。米拉，你也杀过怪物，你要是能让我满意，我们可以合作。盖伦，特权早就蒙住了你的双眼。泽提，看得出来你不缺自信，但你好像缺一件好衣服。多莱厄斯，你是不是觉得帝国就代表了力量？你还是快点长大吧。指明者你好，今天你打算怎么迎接死亡？阿姨说，厉害的女人就像钢铁，她说对了。杰斯，你所谓的更好的明天，到底是所有人的，还是只属于你这种人的？啊，不行，把你的剪刀拿远一点，别碰到我的衣服。阿特瑞斯，曾让天神流血的人，让我也见识一下吧。居然是一头暴脾气的老山羊，现在的人真是什么神都敢信。毛茸茸的小东西，是不是迷路了呀？肉齿兽，你从我这儿可拿不到战利品。是叫虚空吗？只要是怪物都是猎物。贾克斯，别留余地，我要跟最强的人学几招。最可怕的怪物曾经却是人类，可敬的怪物，你的杀戮是为了生存，我也是一样。纳什男爵，荣耀只属于我。这里也有龙，狩猎真是永远有刺激。不管你是什么东西的先锋，我都会把他扼杀在现身之前，恩怨已了。一只鸟儿当不了皇帝的。内瑟斯，你看了那么多书有什么意义呢？天神战士雷克顿被一介凡人所杀。希维尔，金钱并不是万能的。泽拉斯，屠杀没有任何借口，没有。飞升结束了。阿特瑞斯，你现在可以重新投胎了。贾克斯，不要说是因为你老了，我是全力以赴了，但你没有。一场狩猎结束，就是下一场狩猎的开始。外强中干，很好，接下来轮到谁了？太轻松了，这样就行了，差得太远了，似乎我生来就与众不同。荣耀只是暂时的，但纳祖芒永远屹立。输给你这样的人根本不可能。人越是自大就摔得越惨。好的武器可以有很多用处。出于礼貌我可以笑一笑。会这样的人可不多。那声音是在召唤我。嘿，狩猎在召唤我。这个声音我太熟悉了。少们葬送了我。纳祖芒，屹立不倒。他们为什么没把我？算了，只要我还活着，我们就能赢。我没死，还不到时候。
想让我死的人听好，你们想得美！我就跟手里的陀斧一样，打碎之后只会变得更硬。想起蟒狮兽那回，我没有放弃，现在也不会。哈哈，他们满地打滚的样子，就像一窝穿山甲。是危难成就了英雄。就算我再怎么希望，一个人也成不了大事，所以，请与我同行，昂起头来，我们值得。我们不必做朋友，不过一起战斗是必须的。我们有些人看不到最后的结局。当你奋勇杀敌时，不要忘了那些已经倒下的人。回桑提，我的名字就是力量。在生活中，在战场上，我犯过的错我全都记得，那都是我的过去，也是我的动力。从朋友到伙伴，最后到分离，狩猎会有失败，人生也难得圆满。我很幸运能和他有这样一段经历，但我也庆幸自己能走自己的路。如果图佩在这儿，他就会说我哪里哪里又做错了。幸好我们已经各走各路了，因为他总是对的。我的祖先建立了纳祖盟，他们没有被神明、帝王和野兽征服，我也不会。我的同胞永远和我同在，以他们的名义，我将高举手中的武器。我妈会喜欢这样的，对吧？她唯一的儿子决定要战斗到死。谁都可以拥有武器，但战士会为自己打造。黑夜过去的一瞬间，掠食者都会变成猎物。我就是守护者，正面较量才是狩猎的荣耀所在。活下来只不过是开始。敌人有任何问题，我就是唯一的回答。我在这里创造我的真理，清洁如流沙，矫健如雄鹰。不管是飞升者、军阀还是怪物，都没有区别。没有什么怪物能与我的荣耀比肩。我会挡下他们，哪怕只有我一个人，每一步都是一声怒吼。有些时候想要保卫就要战斗，投降是弱者才会发出的呻吟。哼，要是太容易就不值得了。每道伤疤都是教训，沙漠曾是我的导师，一鼓作气就行。轻视我的人今天就会吃到教训，不错就是大错。碾碎成沙，死吧！够了，别跑，要战斗！粉碎！你走不了了，受死！一刀两断！死！死吧！受死！一刀两断！跟我上！别挡路！让开！浴血奋战！所向披靡！站稳了！再快点！同心协力，凡事都要我动手吗？快过来！我不会手软！我已经受够了，你死到临头了，要结束了。来，过去着，你坚持不了多久，看你有什么本事。凭你的本事，嘿，死吧！给我倒下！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投降，否则就死。你的战斗又是为了什么理由？我从来不会恐惧。使出全力吧，犹豫的人不可能赢。永不自满，这场战斗
我说了算。纳祖芒万岁！绝对不能自负，随你怎么努力，你到头了，不死不休。